我感觉这边要爆斗了哈。7大姑8大姨在来的路上哦，兄弟们啊，赶紧端起你们的小板凳来扔哦！就往这嘎倒吗？就往这边倒哈。来，姑娘你们别往前冲啊！这个是什么鱼？这个什么鱼？我大妈也来了，哦，呱呱，鱼都掉到大妈脚后跟了。马上场面要控制不住了啊！大爷脚底下有一个。